让我没有了家，手里我捧着窝窝头，现在没有一滴油，上房的道路是多么困难呀，怎么让我才能回头，离开了亲人我失去了自由，远上黑上家远愁，我把那腐败都打倒，中国法律妈在那边，妈你在外屋，你看你看趁衣裳往来好得很，今天你妈大天大天的在这来，妈你愁得很，不是你好人来找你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你先别急着，妈实际上妈司机妈，说说说，妈！哎，对对对，老太太，我们家三百的呢。妈，不是，我们是云。妈，别过来。妈，搞那些思想思想思想，还进口缺啥味？下次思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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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这样的不了，给他喝一点水呀，给他喝一点水。呛死了就。他妈什么走？拿点开水给他。别的气。你下次这样的怎么跟你妈生的？你下次不让怎么跟你妈生的？你给他喝一点水，让他喝一点水。妈生的，妈还是你妈？妈还是你妈？妈来了吗？来了。今天叔叔万岁！今天叔叔万岁！妈！记者叔叔万岁！记者万岁！记者万岁！我们是三百的人民，好记者，好记者！我们有没有有没有？我们查不查？我们控不控？记者叔叔万岁！打倒贪官！打倒人性的社会！打倒贪官！打倒贪官！打倒老右派！怎么给你妈送烟呀？打倒人性的社会！哪个有水给他喝一点水呀？那那那个人，那个人水给他喝一点水。弄那个，哎呀，把我们人死！他户口，他户口，你伸手，伸手，伸手！这能行吗？这能？哎呀，他成功这个就了了。
拿不着，我拿不着，你命我保着。为什么保着？为什么保着？队长，你们说话，他们会拿不着脖子啊？团委的那他妈脖子。那个女的跟从北京站跟我车来，哎，今天到哪里去啊？今天我上车了，嗯，又跟哪里引出来，给你回了，走到哪里跟到哪里，你假你假上哪都跟踪的，那个穿格子的衣服，穿格子的，就是那个格子衣服的，我到哪去了？啊，就跟那个就那个女的。走北京站，他问我到哪里去，跟到哪里。我要上106的，他也上106。你为啥来这么来这里？你在他来这里？你那个姑娘咋不回来？假话呢？完了，怎么回来？为什么老跟到你这儿？哎，假话呢？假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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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假的。背包，背包，背包。他那个干嘛？啊，他那个干家家养。我给你看看吧。还有那啥东西嘛？那哥们儿嘛？我每天上来就跟我到哪里去？我们赚钱的。全我都在海里，洗的水不干净嘛？你一直都在海里，也不是街坊，街坊那边用。你为啥不会拿那个跟踪的？都下来。